Hello， 大家好，我是东东。今天呢，我带大家去逛一下老美的几个店、几个超市，包括我比较喜欢的 Best Buy， 专门卖电器的，还有这边比较出名的像 Costco， 在国内在上海刚开了一家，还有就是在这边的华人比较爱去的那个九九大华超市，还有这边所有华人买水果呀、买菜呀都去的老莫超市。今天呢，都带大家去逛一下，让大家来感受一下老美的物价是什么样的。别以为老美什么都是好的，带大家逛完以后，大家就知道到底是好还是不好了。OK，Let's go。OK， 我现在已经到 Best Buy 了，身后就是 Best Buy， 就是美国人买电器啊、买电视啊、买电子产品啊都会来这儿。OK， 我们来逛一下。一进门呢，就是各种电视 ，LG 的55寸，索尼的，然后这边就是 Google 智能家庭，后面就是电视，这边还有很多电视。这边的这些配件很贵啊，大家可以看看，超级贵的这些配件。亚马逊的电视盒子其实很难用，我真觉得这个很难用。有介绍的。他们这边的这个小架签啊，是电子的，是水墨屏的。然后呢，它通过远端直接可以遥控更改它上面的信息，非常的智能。亚马逊的全系列智能家居。这东西在国内没法使，就算在国内使的话，也要求你的英文很好才行，因为他们只支持英文。亚马逊的智能音响 ，Echo， 因为他们竞争也很激烈啊，在他们对面就是谷歌的智能家居。HomeMax， 价格是299，$300。这些还都不是含税的价格，还有税的。这个是 Pixel 3， 4马上就要上市了，最近正在接受预定。OK， 我身后呢就是这边的路由器区，我们来看看这边路由器的价格，很吓人的。首先我们看一下，这是奥秘啊，奥秘5系，它上面没有标价格，这个品牌我忘记叫什么了，国内是有他们旗舰店的，这个也并没有标价格。OK， 这个就大家很熟悉了，这个就是 AC88U。也是 AC3100， 289刀，大家来算一下这个多少钱。 XR5000 网建的，这个我也曾经用过，比国内还是要贵的。然后这个是 HR 的 499， 也就是500刀， HR12 算下来3500块钱吧，还没有加税哦。这个我还真没有见过呀， AC1200 369刀啊，奥秘在这儿呢，360刀，奥秘五系两个装的应该是。我带大家看一看，最让我吃惊的一个产品，它的价格就是电池。我们来看一看电池都多少钱啊？就比如说这两节7号电池啊，它的价格是6.5刀，然后我们看一下5号电池，这么6节5号电池12刀。这边呢就是游戏机区了。任天堂的这一系列的游戏机，手柄80刀一个，无论什么颜色都是80刀一对儿一对儿。游戏普遍的价格都是39、29、59，一些电脑的配件，海盗船的这个750瓦，没有标价格。这是海盗船的水冷，140刀。这边甚至还有卖这个 CPU 的，这个是3700X AMD 的，330刀。貌似还真没有3900，3900无货，3900是500刀，还有一些主板。这边是显卡，这个是280S、270S， 这些都是280S， 还不是最高端的。2080K 我并没有看到，只有很小的一块区域，只有这么多。OK， 这边呢是雷蛇的剑鼠，海盗船的这个要149，150刀，罗技的915，就是这一款。它的价格是241、242刀，雷蛇的这一款要198刀，就是这一款。哎，这个垫子还不错呀。
因为这边是没有盗版的，所以呢他们都买蓝光光盘看。谷歌的小本儿$999，原来有很多品牌给谷歌定制了本儿啊 ，A73，6400，哎 ，Pixel 4吗？啊，真的是 Pixel 4，是最新的那个 Pixel 4，黑色的，这是 Pixel 4，啊，这个是 Pixel 4 XL， 现在目前已经接受预定了这个机器，薄厚程度还可以哦。我们来试一下它的这个手势啊，索尼，还挺灵敏的哦，真的还挺灵敏的这手势。我不太清楚目前有什么手势，反正左右挥是可以下一曲的。OK。Best Buy 已经逛完了，其实 Best Buy 里面也不是允许你拍东西的，刚刚我拍的时候也是有服务员过来跟我说这不能拍，所以呢我就大致的带大家逛了一下。其实 Best Buy 的东西啊其实挺贵的，真的挺贵的，很多东西在国内淘宝上买要比 Best Buy 买便宜的多啊，只不过这样的一个店是蛮有逛的，就是逛头的，就有点类似于在国内的顺店，反正我是很爱逛的。这个店里你说要真正去买一些东西，有的时候又会觉得很贵。 OK， Best Buy 呢就带大家逛这么多，大家觉得这个物价还是挺贵的是吧？ OK， 接下来我们一起去 Costco， 一起去 Costco 逛一下。您的目的地在左侧。 OK， 现在已经到 Costco 了，因为正好是中午，特别的饿，所以我们先决定去吃点东西。 Costco 门口就有些吃的东西，我们可以自助去点餐，然后汉堡啊、热狗啊、披萨啊之类的，我们一起去看一下。汉堡不热狗，然后你要哪个披萨？这披萨一片，这是一整个披萨。然后插入银行卡 ，pay order。OK。然后就会得到一个这个蓝单子，我们去那个地方领就 OK 了。Hi。Give me a second, I'll call you up, okay? Okay. Okay, there you go. Thank you.汉堡还是分量蛮大的。虽然北京没有 Costco 啊，但是北京有山姆会员店，这个 Costco 和山姆会员店其实是一模一样的，真的是一模一样的。 Costco 在上海有一家店，我来这之前是没有逛过 Costco 的，我只逛过北京的山姆会员店，我感觉是没有差，和北京的山姆会员店几乎是一样的东西，一样的模式。OK， 我已经吃完了。说实话，在这边除了在家自己做饭以外，只要在外面花钱吃的东西都没有一顿好吃的。这边的汉堡也仅仅是能让你吃饱拉倒，量虽然是很大的。OK， 我们现在准备去逛了。Costco 也是有卖电视的，跟山姆会员店一样，北京的山姆会员店也是有卖这种电器的。1099，哇，这个蛮值，75寸。这边呢就是电器区了 ，Costco 的电器区。是放床头看都有点小啊，这个 ，Hello， 还挺贵啊，真挺贵的，$430，奥秘，这是几个装啊？$400，我的天，应该是三个吧？那如果是三个的话，这便宜，哇，这个电视好赞呐、啊，999，三星的，75寸，真的，这个电视挺值的。我发现在 Costco 的电视要比 Best Buy 便宜，而且非常的大，很超值。当然这个要贵点啊，2199，75寸的。这一款电视是QLED， 应该是用的三星的面板吧。4K， 杜比世界 HDR。这边还有更夸张的，三星的85寸的 QLED， 价格是$3800。LG 的这个86寸呢，反而才2250啊，只不过这个是 LED 的。然后身后就是 Sonos， 这个是 Play Bar， $650，这是 Bose 的一个Sound Bar 的一套带低音的，$850。然后这个两个装的 Play 1啊，
国内卖1500一个，双十一的时候会最低价，双十一好像是800多还是900多，这是270刀两个。然后这个Sonos 的这个低音650刀，算下来是4000多，和国内其实差不多，4500啊，好多牌子啊，180刀。Home Speaker 450 delivers an unforgettable audio experience by bouncing sound off the walls. 价格是350刀。GoPro Hero 7，狗八这还没有，狗七是320刀。这棵圣诞树在国内也就价值500块钱人民币吧，这边卖599，600刀。因为万圣节要到了，这边所有的超市几乎都有卖这种大南瓜的，非常非常大个，在国内我几乎没有见过这种这么大的南瓜。在 Costco 的水果，这种包装呢都是在外面的成盒的，要买的话都是这么一兜子买，量都很大。然后还有一些是在这个冷藏室里面，这里面非常非常的冷。这上面的价格都是磅，那么一盒是25.72刀，是1.98磅，每磅12.99块，这么一大块儿，哇靠，好沉，6.49磅，22.65块。前两天我就买了这么一盒。这是猪肉，吃了我好长时间，9块多8块多。这个我每一次来都想买一个，但是我总怕吃不完，感觉很好吃的样子，非常的香。5块钱，鸡的价格是这个5块钱，然后这边的是应该这个排的价格是7.49块，所有牛奶都在这个里面，也是一个冷藏室。这边的可乐都是10.79块，但是他们都是35罐的。其实 Costco 挺值得一逛的，这边东西非常的多，但是这边如果你来这边买吃的，买这些日用品的话，他们的量都非常的大，需要你的家庭人数比较多才 OK。 我们来看一下戴森的价格啊， V8 300刀，这是 V11 是580刀，这款是 Animal， 就是带动物的那个吸头的啊。这个我在国内的山姆店看到了，国内的山姆店是卖500块钱，499，这是39.99刀，也就是40刀，加上一点点税，它要比国内便宜。OK， 我决定买一个这个东西。米其林的轮胎竟然也有卖的，这个在山姆会员店可是真没有。这个原来在美国是地摊货，14.99块。OK， 基本上确认了，这个在这边就是地摊货，这边 M 码的特别少，全场只有唯一这一件 M 码，12块13块钱。OK，Costco 基本上也带大家逛完了，就这么回事啊。我也买了些东西，现在准备去结账了。在这边的 Costco， 我们是可以直接使用国内的那个 Costco 的会员卡的，上海的那个就可以。OK， 现在呢，我们去老莫超市。听说啊，老莫超市，水果啊、蔬菜是比较便宜的。OK， 我身后这个就是一个老莫超市，我也没有来过，我们一起来逛逛。听说这边的水果和蔬菜是比较便宜的，我们直奔水果和蔬菜。硬的桃0.88，那这一位，各种辣椒，这边有各种调味料。来，我们看一下蔬菜的价格。你知道这玩意儿叫什么吗？姑娘。姑娘，我在东北的时候吃过，但是是黄的，叫姑娘。这边这个好大个啊，一个东西，你看长得很像，就是一个东西。就是姑娘，应该是一个东西。兔腹，2个1块钱，2个1块钱是这意思吧？对。这个是传说中的圆白菜，这是圆白菜啊，这圆白菜，有没有很 Q 这个圆白菜？还挺贵呢，2.99块呢，比这个大个的圆白菜贵多了。白菜1.39块，玉米棒的，3.99块，和国内比国内便宜啊。这个黄瓜4个1块钱，哎，这黄瓜便宜。来，我们来瞅瞅水果，1块钱1磅。基本上都是1块钱1磅，鸡肉腌好的，这是肚吗？橙汁儿，全是橙汁儿。OK， 我们已经逛完了，整体来说确实有一些东西要比其他超市要便宜一些。接下来我们要去华人超市。刚才开了好长时间的路，现在终于到了，我身后就是99大华超市，这边华人主要逛的一个超市。加州这边的太阳特别的大，特别的晒，在这里才能买到像国内的很多调味品、料酒啊之类的，各种这种酱只有在这种华人超市才能买得到，还有香港超市也可以。
有很多这样即食的这些炒饭，各种各样的饺子，6.59块，这么一包，山东手艺水饺。在这边想吃馒头，只能买这一种。好贵啊，那个馒头。只能买这种馒头，4块钱，4个，1块钱一个，7块钱人民币一个。我在国内平时也不逛超市，也不买菜，我不太了解国内这些东西都是什么价格。逛华人超市的优势就是什么东西都有中文。正因为有这样的华人超市，所以呢也导致有很多在这边已经生活了很久很久的华人至今不会英文。这边的华人超市普遍都不大，跟我们在国内小区旁边的超市差不多那种，其实也没有什么可逛的，只不过中国的调味品，中国的东西会稍微齐全一些。这大包子5.49块，在华人超市呢还能吃到一些中餐，后面的这一家中餐就不错，我现在准备去买点吃的，晚上就不在家做了。 OK， 这样两份餐一共4个菜，给的量还都是蛮大的啊、哦。这两份一共15刀，出来这边的时候啊，买任何东西都会把钱转换成人民币，就是这个东西比如说4块钱，你都会自动把它乘以7转换成人民币。其实这么做是不对的，因为你在这边就要习惯这边的物价，一切美金就是美金，4块钱就是4块钱，它并不是28块人民币。这家的这个大牌非常的不错，2.09块，乘以7是多少？14，一瓶可乐14块钱。OK， 今天我带大家逛了这么多超市，大家感觉如何？我也很累了，现在我要吃晚饭了。那么这一期视频就这样了，下一期视频我可能会带大家去逛一逛这边的奥莱啊之类的，其实奥莱没什么可逛的，到时候再说吧。那么这一期视频就这样了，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